打鼾出现这种情况，请警惕。第一呢，打鼾频繁，声音大，几乎每晚睡觉都打鼾，而且声音特别大，连隔壁都能听得见。第二呢，间歇性的打鼾，打鼾打一打停一停的情况，尤其呢在10几秒或者几分钟特别安静的打鼾暂停之后，突然出现一声特别大的鼾声。第三呢，睡觉的时候觉得憋气，或者出现了夜间的憋醒。第四，白天出现了困倦、嗜睡、头痛、注意力不集中、记忆力的下降、性格变得烦躁、易怒等等。如果您出现了上述的情况，我们需要考虑阻塞性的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，需要尽早的去医院进行呼吸睡眠的监测。